光宇，没事吧？没事。我跟你们讲啊，今天咱们5打1，啊，绝对饶不了蒋振海。走。5打1啊！现在大学生都这么可怕吗？小希，完了！我听见何光宇要5打1蒋振海了。是啊，队长，你们几个待会儿啊，装备都准备好，绝不能放过蒋振海，是吧？放心吧。喂，小川，你快来帮帮老同学吧！1打5怎么了？1打10也无所谓。不是，等等，我答应过小希，我要保护好你。陆小曼，这事跟你没关系。让。不是，你不能去。蒋振海，哎呀，小希，你可算来了，你快去拦着他，我去路口等小川啊。好。还记得那年的雪季，皮鞋里的雨来得更如期，只是今夜的眼泪比以往更无情。还记得那年的相遇，淹没在来去行人的心，就装作未曾相识，却不经意对视，就像北方的秋，送别南飞的梦。正如爱过的蒋振海，你是不是脑子进水了？小林夕，你食言了。有恃无恐，正如此刻的我，熄灭往事的灯。